大家好，我是架杠的狐狸犬，不是萨摩耶，也不是博美，别再把我认错了。我主人说我是一个爱干净又喜欢户外散步的狗狗。你们好呀！我的毛发是纯白色的，特别的蓬松，还有我的嘴巴是尖尖的。看看我的耳朵，我的耳朵呢会呈现三角形哦。你怎么走到哪就尿到哪里呀？走了，走吧走吧，不要再尿了。走，快走！他现在呢在放飞自我中，我决定捉弄他一下，看他多久才会发现我不见了。看他在那边绕来绕去，跑来跑去的。哦，找到啦，好棒哦！臭可爱，你在干嘛？你在那边闻什么？那边有什么东西吗？我曾经觉得狗的鼻子会不会是不灵敏的？因为为什么要靠得这么近才可以闻得清楚那个味道？究竟是不灵敏，还是因为太灵敏的关系呢？那如果有一天你很荣幸的被邀请去吃火锅，那你的鼻子不就……一定要趁他玩得这么开心的时候，再一次躲起来，看他多久才会想起主人不见了。我们的目标就在我们的12点钟方向。现在可能看得不太清楚，隐约看见他绕着圈圈往这里奔过来。他有看见我吗？
今天也逛了非常久了，我们要回去了，走吧。回家之后呢，这小子就困了，看他睡个觉还要卖萌，爱吐舌头睡的宝宝。睡吧，晚安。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